将东方传统的木艺与西方复古的机械表芯融合，考验的不仅仅是手艺，更是那份匠心。面对大自然给予的素材，用一分便少一分。要想成就我们自己，首先就要成就他们。精雕细琢，才能无愧于每一块木。无论世界有多快，手艺人必然是要让内心安定缓慢的。一蹴而就，不是手艺人。我们常常惊叹于事物的精美，但往往不细究它的过程，而这个过程就意味着缓慢、量少、劳作。而这个背后所蕴含的，则是专注、记忆，还有对完美的追求。手艺人所做的事情，并没有为了什么，如果有，那就是为了更好。